德尼尔科吸水膨胀带，用于防洪抢险中的堤坝加高堵缺、围水防溢等临时防汛工事。使用前，它体积小、重量轻，约为230克，易存放、运输方便。使用后，根据室温的不同，吸水3到5分钟即可重达20公斤左右。德尼尔科吸水膨胀带，你的防汛必备佳品。